讲伊学遐久，学好个感觉就是切法不能收，就是不能直取。结果佛祖佫反问讲：“啊，你所讲的这句话要不要收？”还说想着我，但会讲出去啊，要不要收？应该伊都爱回答讲哦，也不收，安尼较对。啊，结果伊答袂出来，啊，所以哦，输去啊。要不要收？应该伊都爱回答讲哦，也不收，安尼较对。啊，结果伊答袂出来，啊，所以哦，输去啊，对无？一切法不收，当然连讲的迄句话嘛袂使收啊，对无？对无？所以哦，佛陀问一个啥，所讲伊，我唔知要回答啥啊。既然一切法不修，所以连讲的迄句话嘛，袂使修，安尼了解吼。啊，无你讲，安尼哪有安尼靠？安尼所讲的都唔是话吼。本来所讲的都唔是话啊，所讲的拢是应机而说，迄也使当作话。所以人家不做讲遐久，讲伊无讲，安尼咁了解。你讲啊，你这个人来讲话，讲话拢无算话，啊，其实讲话本来就袂使算话啊，你知？我讲安尼哦，有个人吼讲话爱算话，我讲唔通，你唔通讲话算话，你都爱讲话吼无算话安尼，安尼只，安尼了解吼，因为话本来就是应机讲的，你袂使搁即条。应机说法，所以没有说。这不是我讲的，这佛祖讲的。《楞伽经》内底交代吼，讲哦，佛陀从菩提到树下吼成佛到涅槃吼，四十几年吼，没有一字可说。一共跟共阿故一共没有一字可说吼。啊，所以佛祖讲不说是佛说。在经典里面说的，楞伽经里面说，说不说是佛说，是啊。好，咱去，咱去看，啊，这两个音面就是这样啦，来，时尊者俱迟罗尔时，啊，这里应该是跟现在尔时意思同款吼，就迄个时阵从禅起，然后到尊者舍利弗的地方，共相问讯，种种相与业已，却作一面。好，当时尊者摩诃俱迟罗与舍利弗说：“欲有所问。”啊，意思来讲，我想要问你吼，啊，你敢有闲回答我的话？您有闲暇回我说？舍利弗说：“有啊，随人所问，哦，我知道的我就会说。随人就是随你所问，我说我哪知我就跟你讲啊。”再来，摩诃俱迟罗就问舍利弗说：“所谓无明，如何是无明？谁有此无明？”啊，上面
无明到底是什么是无明啊？啊，上有这款无明啊？无明就是失性甲失志气啊，迄个无明啊，对无？我拄啊讲个水甲土反做伙，就是无明啊。哦，失性甲失志气啊，吼，迄个无明啊。来，109吼，舍利弗回答说。无明者就是不知，不知者就是无明。哦，安尼无明甲不知，皆是同款的哦。其实无共哦。迄是咧讲有相关，但是唔是共意思。明甲知哪有可能共意思啊？哦，明甲知无可能共意思，迄是有关系。有相关，不是同意思。好，再来，好，咱讲无明甲，咱讲明甲知哦，差别对哦，咱等下再过来讲哦。有相关的时候，无同意思。何所不知啊？这尊者蒙疑哈，蒙舍利弗说：“啊，何在什么地方不知哈？”回答：“为色无常，色无常如实不知。来，色魔灭法，色魔灭法如实不知。色身灭法，色身灭法如实不知。哎，受想行识无常，如实不知。是魔灭法，如实不知。”是生灭法，如实不知。啊，摩诃迦叶于此五受因。啊，那个五受因哪好，五取蕴哪好，意思是同款的哦。嘛，袂用讲完全同款啦，是有相关啦。因为受是一款修的意思，处是啥力意思。所以我拄仔咧讲个这五浊恶世，一款就是掠啦，啊一款就是受，啊所以有叫五受因甲五取，安尼咁了解。这边掠这边叫做处，这边掠这边叫做修。所以啊，叫做五受因，啊叫做五处，安尼，了解吼？哦，修就是捡，即类先捡外口的，会捡，掠去，安怎爱修？处就是心了外口的结，迄叫做处，所以叫做处文啊受因。好，处文啊受因。好，再来，以此五受因如实不知不见无间等于暗。不明，是名无明。成就此者的名有无明。其实知甲见吼，拢咱个心一定内底外口个相甲内底见，吼，对外口个相叫做知，
对来对就是给，你对外口唔知对来对期望，迄叫做无好的理解，啊，无好的理解，啊，再来，啊。像咱那有这几款的冥想吼，一个是咧讲地人意识，一个是咧讲地气，一个是咧讲地背。心就是八相，迄地人意识是关联着地界，地气是关联着无间等的意思，是两足多。因为无间等吼，我先解释无间等的意思。无间就是无念头差的念啊，还叫做无间。一直修正，没有空隙，没有间隙可以让念头插进来，就无间。哦，所以什么是定？定的意思就是前一念跟后一念哦，同款，拢是恶念，迄叫定；或者是拢是善念，迄嘛叫做定。所以念念拢正，迄就是无间等；念念拢恶的，嘛是无间等。哦，但是念念到恶吼，伊会变异，迄袂当有定。真正有定吼，都爱生的，念念拢正，迄才是真正无间断。所以，若无法度真，无法度念念拢正无间断吼，迄叫做无间断，迄就是无定的意思。所以第七啊，就常常拢起妄。哦，安尼伊就无得定，所以即大家跟甲定有关的，与伊是甲啥慧有关的。即一个人的定慧甲第七有关的，知无？有人讲爱打火机、打禅期哦，打期。因为我都念念拢正，我都念念拢正，伊袂定，会失定，啊失定慧就袂出来，叫做愚。好，你只讲，咱常常讲啊，人爱见性，见性的人爱定。见性的人爱定，爱见性的人有定的，就我都起念用到，会会，是安尼。
再来，对。